今天我们来到了南城楼小区，给这个防盗门安装一个通风窗。像这种外开门，如果安装纱门，在开门通风的时候就会影响邻居的进出，所以这种不是南北通的户型比较适合安装这种防盗门专用的通风窗。它需要在防盗门上按照通风窗的尺寸开一个孔。安装通风窗最重要的步骤就是划线，一定要反复的多测量几次，保证切割的洞口里外是对齐的。淹没我的澎湃汹涌。现在这个通风窗已经改好，咱们来看一下改完之后的效果，这样就能实现空气对流，比原来的通风效果要好很多。